Hello， 大家好，我是老蒋，今天又要给大家拍摄一个开箱视频了。哦，不对，应该是又要给大家拍摄一个开箱视频了。今天是我们到了美国以来第四次从国内寄的货物终于到了，但是今天的这个开箱视频跟之前三次都有所不同，因为今天这个开箱视频是一个比较悲伤的开箱视频，因为我们这次从国内寄的货物有两箱，然后一箱是20多公斤，就是我面前的这个，然后还有一箱是10几公斤。然后那个十几公斤那个寄丢了，目前我们还没有收到。就是当时他是已到了美国了，然后从那个海运船上已经提下来，然后转 UPS 在寄的过程中寄丢了。就是我们能够看到那个运单上面显示是有两件，但是我们收到的时候是只有一件。然后那个我们后来就给那个 UPS 客服跟他打电话，然后他们说他们也不知道去哪儿了，那我们自己去网站上面申请，然后去寻找或者赔付。所以现在那一箱能不能找到我们也不清楚，希望能够找到吧。所以在找到之前我就只能先开箱这一个了。真的是从国内寄了这么几次货物，这一次终于是翻车了。然后这次寄的货物总共加起来是不到40公斤，然后一公斤是23人民币，加起来大概是800多。现在已经打开包装了，现在就来看看我都收到些什么吧。知道了我都收到些什么，然后就知道我就都丢了什么。所以如果那箱子最后没有收到的话，损失还是挺惨重的。这是一双拖鞋，这是我穿的一双拖鞋，从国内买的。这个从国内买就比较便宜，从美国买的话，这一双大概得个20-30美金吧。然后一个折叠的水盆，这个在家里也可以用，出去户外露营什么的也都可以用。然后这是我买的一个拖把，我是买了一个那个，这也是一个拖把头，这也是一个折叠盘。我是买了一套那个洗地的拖地的东西，但是那个拖地桶应该是在另外一个箱子里，这个箱子里边我是没有看到的，所以现在确认的是那个箱子里边有一个拖地桶，这个箱子里边有个拖地的这个头。如果那个拖地桶没有收到的话，这个头也没有用了。这是我买了一个搭电线，看上去质量还可以，这应该是50多块钱，然后在美国买的话大概得个20-30刀吧，差价倒是不是很大。然后这个啊，这是一个比较重的，这应该是我所有货物里边最重的一个，这个当应该是有个5-6公斤。这是一个那个户外的烤炉，用来烤串的。行，这个收到了还比较庆幸。然后买了那个烤炉呢，哇 ，Oh my god， 这个就是一些这个铁钳子，我们想着去烤串的嘛，被扎了一下。我买了100个，哇，这有点太专业了。行，至少这两个来了，我们周末可以出去烤串了。这两天就烤个皮。啊，可以啊，明天就可以了。然后这也是厨房用的一个沥水的一个东西，不锈钢的304的。这是买的一些垃圾袋儿，因为在美国这边买垃圾袋儿，一个是比较贵，一个是他们这边都是那种比较大的，因为美国人很少用那种小的垃圾桶，但是我们还是习惯用小垃圾桶，就是每天都可以丢。大垃圾桶的话你得攒好几天可能都臭了，所以我们就从国内买了一些这个小的垃圾袋儿。这是一个这个蒸架，就是在家里也可以用，出去也可以用，放在炉子里，放在锅里边的一个用来蒸东西的一个架子。这个还挺贵的，好像要20多块呢。这是车里边的一些那个挂件什么的。我这次其实从国内买的比较重要的东西就是一些那个水龙头上面的东西，洗衣机用的，洗碗机用的一些东西，就是买了一些那个转接头啥的。看看有没有收到。好，哎，行，这个到了，还可以。这个是洗衣机的一个快接口和快接的一个水管，但是洗衣机快接口水管到了，那快接头到没到呢？赶紧看看有没有快接头。这是洗衣机进水口，这个延长水管。然后这又是一个数据线，这也是一个水槽上面接的接垃圾的一个，这应该是那个烤架里边的另外一个配件，因为它是组装的嘛，所以它是分开的。
哦，这个拖把的杆也在这个箱子里，现在就是桶是肯定在那个箱子里的。我的那些水龙头上面的转接头什么的好像全部没有收到。然后最后就是有一个这个东西，这是我买的车上的一个，就是放轮胎备胎那下面的一个隔音垫，这个还挺贵的，200多块，不知道管不管用。隔音垫，对，就它会消除一些噪音。这个就是用来拧那个起泡器的那么一个工具，因为我们浴室那个水龙头上面那个起泡器我一直拧不下来，所以我买这个看看能不能拧下来。如果也可以拧下来的话，那我就可以把洗衣机接到浴室去用了，就会方便很多了。现在就只能在厨房用，而且每次都在拧来拧去的。但是现在我的那个快接的转接头也没有到，所以可能接下来还是得拧来拧去的用。如果在美国这边买一个的话，得20-30美金，在国内买20-30块钱。哎，但是丢了一箱东西，真的是。希望接下来能够找到吧。如果找不到的话，找不到的话就真的就比较尴尬了。就一个是损失比较惨重，一个是我等了一个多月这些东西，你说是？哎 ，UPS 呀，这个东西还真的是管用啊。之前这个水龙头上面这个起泡器，我费了99.25之力都没有给它拧下来。你看上面这都是我为了把它拧下来留下的痕迹，就是我拧不下来，然后用这个直接2秒钟就搞定。所以现在我就可以让洗衣机在这个浴室这里来洗衣服了，就比在厨房要方便多了。但是现在因为还是得把它这个拧着来用，我本来也买了那个快接的转接头的，如果我那箱子的货我都找到的话，就可以直接插着来用了，就更加方便了。现在就只是祈祷那箱货物尽快找到吧。